我太太累了一天，需要好好休息。等采访一结束，我马上进去帮你按摩。因为我不像你是个出色的演员。你哥哥，在我把他拉下来前，我们在同一艘船上，好好往前划。人前恩爱的贤成和惠彬过着貌合神离的日子。你跟我和孩子3个人一起幸福的过一辈子。从我人生中滚远一点！成俊，原来你还活着，真是太好了，成俊。忘不了已故的初恋情人，惠彬遇见了雾英。我跟你说，静茹，我遇到了跟那个人长得一模一样的人，长得一模一样的人，要当我的情人。我介绍我老公给你认识。周一至周五晚间6点，未来综合台《暴风的女子》。